Hello，欢迎来到最新一期的魔玩杂货部，我是部长73。那今天我们接着再来看上周六发售的 C8 新品。那今天介绍的呢是两位传说骑士的神奇书，分别是 Deluxe Geo Calling the Kiwanda Lightbook、Deluxe Decado Segai Ryuko Kiwanda Lightbook 啊，分别对应的就是我们的两位传说骑士 Geo 和 Decado 两位传说骑士。那这一次的十王降临力以及 Decado 世界旅行记啊，这两个名字呢取的还是比较符合原作的当中的这故事设定的啊，部长还是比较喜欢这个名字的。产品包装还是正常的 DX 神奇书的一个正常包装，正面的话产品照，侧面的话是我们的骑士的一个侧脸，反面的话就是本次产品的一个具体玩法，这个的话还是跟正常都是一样的，好吧？OK， 我们赶紧废话不多说，把产品包装打开，看一下里面的具体内容物表现如何吧。那两本神奇书呢，现在已经拿在了部长的手里啊，可以看到这一次的话，感觉设计的还是挺漂亮的啊。当中还是我们对应传说骑士一个金色橙青色的一个页面。正面的话，其实这边 Decado 其实是标志性的一个品红色的一个主色调，作为一个橙青色的一个点缀。然后极右这边的话，就是其一个类似于偏深紫色、淡紫色的这样一个橙青色啊。整体的话还是蛮漂亮的。OK， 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 Decado 吧。Decado 这边这一次标志啊 ，Decado Segai Ryugoki 啊，作为一个比较还原原作设定当中的一个名字啊，可以看到对应的话是三草尾这样一个故事的神奇书啊。茨卡萨，我们的茨卡萨手里拿着这个相机啊，站在正当中啊，准备要去各个平行世界要去旅行去拯救世界了。OK， 我们来听一下这个启动音，一小秀。Decado Segai Ryugoki。看一下故事页面，就是一个非常正常的我们的 Decado 的一个 logo 啊。我听一下这个故事音效。OK， 那关于 Decado 的一个单体游玩呢，就是这样子一个感觉啊。OK， 我们再来看这个我们的小魔王啊，吉欧 Calling the Key。那正当中站着这个十王，感觉是1、2，感觉像个三头身的一个造型啊，还算比较可爱的。然后背景的话就是一个时钟钟表，然后也是对应的是三草尾的这个故事神奇书啊。我们来听一下启动音效。都是带有各个骑士标志性的那个变身启动音的。故事页面，仮面のロゴね。仮面ライダージオの。哦，いいね，吉佑的这一个音效感觉蛮好的。大致的话，两本书单体一个游玩呢，就是这样子一个感觉。那除了今天介绍这两本神奇书之外呢，部长在之前视频当中已经介绍过了关于 Kiba 和01了，所以说传说期的话，现在部长手里已经拥有了4本。OK， 感觉这个路的话其实还是蛮长的。OK， 那我们来慢慢来。那我们接着来把这两本神奇书和我们的圣剑驱动器来进行一下联动吧。那我们先从 Decado 开始啊，行きましょう。这个 LED 灯效啊，这个是粉红啊，不是粉红啊，品红，品红的这个 LED 发光音效，这个颜色的话还是蛮漂亮的。OK， 我们来看一下这一个 Decado 的这个变身页面啊，左边 Decado， 右边的话还是武器，这个的话跟传说骑士的这个正常标志设计的话还是一样的。
然后音效的话，那毕竟这个骑士的音效其实大家都通用的，而且是这个三曹这个故事啊。其他的话没什么了，我们听一下必杀。DK 的这个单体游玩呢就是这样，我们来接着来看一下这狮王，行きましょう。可以看到这一次的发光音效和 DK 的狮王是一样的。变身页面，左边狮王，右边是武器啊，吉冈吉雷多和平成黑剑啊，可以看到，还行，感觉这次必杀。那单体的话就是这样，我们来进行一下和 DK 的直接插两本，试一下两本书的联动。传说两侧，传说两侧。那今天正好加上两本书的话，我们手里已经有4本了，所以说今天的话可以非常轻松的实现一个传说3册的一个变身了。那虽然这边都是重叠的，这边虽然是神武，所以说我们这边还缺一个神兽的一个变身槽呀，妈，这个小细节不用去管，我们今天来，我们插01再试一下。変身。这一个3册的音效蛮帅的，听上去还比较空灵啊，这个。对，我们再听一下。いいね。我们来看一下这个表纸啊，可以看到3位传说骑士一字排开，这个样子，还是蛮可以的。必殺。虽然这一个变身的效果音虽然大家都是通用的，不过意外的这个3册的音效部长还是蛮喜欢的。
OK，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一个主要内容了。今天介绍到的是来自于上周六正式发售的 Kamen Rider Saber 两位传说骑士 Decade 和吉佑的神奇树的一个简单介绍啊。那一整把玩下来呢，虽然是这个变身音效大家虽然都是通用的，不过关于 Decade 和吉佑这两个介绍音效啊，个人还是比较喜欢的，好吧？所以说，如果说在屏幕前的你如果也是非常喜欢 Decade 和吉佑的话，那这两本神奇书的那也就千万不要错过了。那剩下的话就是上周六，这个 RKF 的我们的 Espada 和这个 Basta 的两个手办的一个介绍。这个的话，我们到时候放到明天再说吧，因为这两个手办其实部长也是非常特别期待的，好吧？那所以如果说你也是非常喜欢这两位骑士的话，记得点一个关注，所以到时候明天更新的话就可以第一时间看到了，好吧？那感谢这小伙伴，记得多多关注的频道，并记得点赞、投币、分享支持。我是部长7三，下期节目再见，拜拜。